好的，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实况。今天要实况的主题是秋口之贪吃鬼。秋口贪吃鬼，秋口一直要爬到茶几上来吃。不在那里了吧？哎，可是他不见啦。在那里。秋口，秋口来，秋口再上去一次。小伙再上去一次。他现在骗不到了啦。小脚。